iPhone 15啊是 USB-C 的界面，你可以连接 USB-C 的 Hub， 可以干嘛 ？HDMI 的输出连接电视，连接有线网络啊，还有连接什么键盘、滑鼠，还有包含音效卡，什么都可以。今天啊，我要做个特别的一个 demo 啊，其实啊，你旧版的 Lightning 的 iPhone 也可以这样做。亲爱的，我把 Lightning 的 iPhone 当成 USB-C 的 iPhone 使用，我连接了各式各样的 USB 的电脑周边的玩意儿，我连接了 USB 的逻辑摄影机、滑鼠、键盘、音效卡、USB 的网卡，另外啊，它还可以投影到你的电视啊，你看，没问题的。好，我们先 demo 滑鼠，我打开这个东西，这个程式，我用滑鼠控制，打开来了。然后呢，我编辑，我用键盘打 FF， 有看到是可以打的，你看。好，然后呢，我换一个，我是用这个音效卡，这个相机来录影。好，这个好，然后呢，我就按录影，开始录影。然后我就按这边有一些特效，什么能呢？见效、谐笑声。好，我停止录影，我播一次给你们听。这边啊，把声音打开来。喂，说话呀！那我来 demo 这个 USB 的摄影机，打开来一个 APP MediaLink Switcher， 这个地方 USB 摄影机对着我的脸，你看，好，那个网路呢，我给你看一下，控制台这边。这边嘛，你看多一个以太网路，我把 WiFi 给关掉了 ，WiFi 都关掉了。好，然后呢，我到这个以太网路这边，你看你这边有多一个这个以太网路这边，它的 IP 是 192.168.1.145， 是可以上网的。上个网给你看一下，怎么看？可以上网，没有问题。要怎么安装呢？这个把这个充电线拔掉 ，Lightning 的接口。然后连接到这个 Lightning 的 Hub， 但是这个 Lightning Hub 一定要接电源，这样子，你有看到边使用边充电的符号。好，我们就把它架上去了，然后连接这个 USB 的 Hub， 因为它就有3个洞，太少了，我再连接一个。这个 Hub 我有连接3个东西，一个是键盘、滑鼠，还有一个这个音效卡。然后呢，这个USB 网卡我就接上来 ，USB 的摄影机我先接这个蓝色的线，等一下跟你讲怎么接。这时候呢，请你拉下来，这么个投影，按下去，这时候就可以投影到你的电视了。那接到它屁股有个 HDMI 输出，接出来就有了。只是跟大家特别说明一下，这个的 HDMI 啊，它不是实体的 HDMI 输出，它是透过 AirPlay 的方式投影出来。所以啊 ，Netflix 还有什么迪士尼那些有版权的视讯啊，是无法投影出来，它只能投影一般的桌面，还有一般的没有版权的这 APP。好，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它的那个网路的部分，控制台这边，它多了一个以太网路，有没有看到？它这3个以太网路啊，它有它的 mega 在这边啊。这个 AS8872 这一个是这个蓝色的洞，你看了，我把它拔掉，它就没有了，消失了。再插入就有了，你看就出现了。所以说这个网路卡是这个 AS 这一个，它有抓到 IP。然后另外呢，这一个呢，这个以太网路是投影到电视的这个 IP， 还有这一个以太网路呢是那个等一下 Webcam 会看到的方式。那 Webcam 啊，
iOS 无法支持 Webcam， 所以必须要透过一个转接器。我们这个转接器啊，是将这个 USB Webcam 转换成一个类似以太网络的讯号，丢给这个 iPhone， 所以让 iPhone 得到这个影像。那刚才看到的那个 Media Link 的那个以太网络，其实就是这个转接器。这个转接器啊，就是 USB Webcam 输入进去，然后呢 iOS 输出，它其实就是个以太网络的一个格式，输出到你的这个 iPhone 里面。这时候啊，你就可以打开你的 APP 啊，那个 Media Link Live 就看得到画面了。有没有看到画面？哦，看到了吧？这个其实啊，早在 Lightning 时代 ，Lightning 时代的 iPhone 就有类似 USB-C Hub 对应的东西，就是这个东西。我这称之为它是 Lightning 的 OTG。这个东西啊，它是封闭的，所以你买这条线要特别的贵，这一条要1129台币，非常的贵。但是安卓的这个 USB-C Hub 很便宜，200-300块台币就买得到了。苹果为什么说是封闭？就是封闭掉这一条线，它把 Lightning 的东西给绑住了。就是你要今天接电脑周边没有关系啊，你要买我这一条啊，这叫做苹果税嘛。绑住了，你才可以用什么 USB 网卡、USB 的这个滑鼠、键盘。就叫苹果税。那到了 USB-C 的 iPhone 的时候，它把苹果税给拿掉了，那就变成是 USB-C 的 Hub 就可以用了。那我们来讲讲说这一个 Lightning to USB 3相机转换器这一条线，它很贵，但是又很难用。怎么说呢？像我们 USB-C Hub 它有 HDMI 的输出，还有以太网络，什么都有了，还有若干个这个 USB-A 的接口，什么都有了，而且电源很足够。这个家伙只有一个 USB-A 的口，连 HDMI 输出都没有。然后呢，它的电量更弱，你接一个滑鼠，搞不好都要叫你充电的，一定要接一个充电器在这上面。但是呢，这个东西的话，你连接什么安卓连接这东西也不用什么充电线啊，什么都不用啊。安卓手机或者是 iPhone 15的手机就可以提供足够的电量给这个设备用。但是 Lightning 的 iPhone 给这个家伙的电量不到100 mAh 而已，是非常的弱。那基于此啊，我们刚才讲过，这个东西很弱，它只有一个 USB-A 接口，没有 HDMI， 所以呢，有一些副厂的厂商，他就做出一些特别的一个 Lightning Hub， 就是长这样子。你看哦，它就模仿刚才的 USB-C 的这个 Hub 嘛，有一个 HDMI 输出，然后这边有3个 USB-A 的接口，它也多个3个。但是电量不够怎么办？所以用这种副厂的，你一定要连接一个充电器在这边，在这边 Lightning 的充电线连接进来才可以使用。那它的 HDMI 的输出，我刚才讲过说，它虽然有 HDMI 输出，可是它的 HDMI 输出并不是像这一种 USB-C Hub， 它是所谓的 DP Auto Mode， 它不是这样的。它这种的 HDMI 输出，它是所谓的 AirPlay， 然后用有线包装成有线的方式把它骗出来这样子。所以这个东西不是所谓的 DP Auto Mode， 所以啊，你看那个 Netflix 啊、迪士尼啊的 APP 是无法看到的，它只能够接受像这种桌面啊，还有一些没有版权的一些 APP 的画面。但是我们尽量可以模仿到跟它很像。USB-C 的 iPhone 出来之后，苹果啊，它就没有赚所谓的这个 NFI 的苹果财了，你就可以自由开放的使用。理论上啊 ，iPhone 15那时候人家预期说会涨价，就是因为要把这个没办法赚到的钱全部灌上去。那很多人分析说，哎呀，今年 iPhone 涨价是因为汇率的因素。其实我来看来并不是这样，它在国内，美国国内它并没有涨价，但是它在海外涨得特别的凶。怎么说呢？他们一般人都会觉得说那是汇率的因素，但是我认为不是，它是让 user 以为是汇率，可是事实上是灌了这一笔的钱进去。这笔的钱大概是30块到40块美金的钱，把它塞进去，就是他没有办法赚到 NFI 的钱嘛，那就从这边把它搂上去，所以你会觉得好像是汇率不好。事实上，去年9月的汇率跟今年9月汇率是差不多的，根本不是汇率的因素。我认为就是这个东西的钱加到现在的 iPhone 15上面才会涨价。